各位家人的家人，大家好。今天呢的现在或许非常的快乐，我们到现在已经31期了，或许第一次呢说现在的心情非常的快乐。为什么是非常的快乐？因为呢，今天早上是我们的快乐大仙呢来慈悲，来指点我们。快乐大仙非常的特殊，他今天呢很慈悲的，他是给我们的这个呢圣训呢，很 special，很不一样就对了。除了他是给我们呢开心新开的训中训，而且呢又有一个更不一样的地方。这个呢快乐大仙，就像让或许想到了第一次呢，快乐大仙呢，灵坛到从政来的时候呢，那个是以前的一件事情。那呢，他就是在一次的这个大班的当中，快乐大仙慈悲灵坛了，然后他就也是一样的这个呢，慈悲的这个他的这个湛盘师，然后呢，他就呢问问大家说：“来猜猜我是谁？”因为他的样子就是仙童的样子，所以我们大部分的这个班员也好，前贤也好，都会就开始猜啦。哦，善财大仙呐、没有说，没有回答，仙火没有回答，还是龙女大仙呐、那大家就笑了，因为看这个样子，明明是仙童的样子，然后也是有人猜龙女大仙这样子，龙女大仙是比较。比较斯文一些的这样子，就大家就笑了这样子，然后再来就也表示也不是，然后呢就有人在猜说啊是鹿童大仙，仙婆也没有回答，那再来大家就思考哇那会不会是呢白鹤大仙这样子，那仙婆也没有回答，哇就回答，甚至有人说啊是不是院长大人小八冒田呢？通通不是这样子，然后后雪就看到大家都答不出来，后雪就转头，因为后雪那时候站在这个讲台的上面，后雪就转头了看黑板，那时候是用板书的还不是打字投影幕的这个年代这样子，那后雪就转头了看这个黑板的这个键盘师，看呐、啊、看呐、啊、看呐、啊、哎，看呐、啊、看呐、啊、看呐、啊。有快乐这两个字，有快乐，可是它并不是这样子惯的哦，不是说这样横惯，那比较明显，不是。可是有快乐这两个字，难道或许想说，或许就发言了说，莫非是快乐大仙？或许不知道。因为快乐大仙从来没有来过啊，可是大家都猜不出来啊。只是圣训当中有"快乐"这两个字，然后看仙婆的样子又那么快乐的样子，然后或许就说，难道是莫非是快乐大仙吗？哇，本来那个快乐大仙呢，他手上是拿着一颗的果，一颗的禁果，他从这个。供桌上呢，拿着一颗的禁果起来，他本来就拿在他的手上，然后呢，他就瞬间转个头了，就好像很最佳投手一样，就往后雪这边投过来。那站在后雪旁边的，我们的蔡老师玉珠，他当时也站在台上，因为他是主领班，因为他个子比后雪高啊，他看后雪比较娇小，他怕后雪接不到。没有办法做这个最佳捕手，他很慈悲，就帮忙，也是帮后雪，很用心的要帮忙，把它接住起来，这样子，哇，多么奥妙，你知道吗？先那个帮过后呢，这颗禁果，就把它呢切成很多片，很多片，快乐大仙，快乐大仙第一次来灵坛。慈悲是的，恩是的，这样子，而且是快乐大仙，所以把这一颗果呢切成了就是小片小片，小片又小块，很多片这样子，哇，分享更多的人。其实或许是到是一小小，不是小片的一整面片，没有，是一薄片里面的一小块这样子的。其实或许也是吃到这样子而已，可是好奇怪，从那一次以后呢，变成快乐了。要不然以前不快乐嘛？以前也不是不快乐啦，可是就是很容易怎么样，郁郁寡欢。
很容易这种的情形这样子。可是自从呢这个呢，哇，享用到呢这个快乐大神慈悲恩赐的这个净果以后呢，虽然是一小小片一小小块这样子，虽然是这样子，可是好奇怪，好像开朗了，整个人都开朗了这样子。就是说可能呢那个笑点很低的笑话，我们也可以笑得很开怀，是这个样子。哎，心胸不一样的很奥妙。快乐大仙呢这几十年来呢没有来过几次，对，从后续讲的是第一次那一次以后，后来好像还有一次，这一次不知道是不是呢，哎，是不是第三遍这样子哦，那就要把所有的这个圣训呢都拜解过，哎，才会了解。可是印象中好像呢这个这一次好可能是啦，哎，也许有更多也不一定这样子哦。好，所以说哇，感谢了，非常感谢了快乐大仙慈悲哦。那他今天的这个呢是给我们的也很特殊哦。那我们现在怀着呢感恩又快乐的心情呀，一起来拜读呢快乐大仙是给我们的降坛诗，来，请开始。推开窗，涌入大地好风光，仰头望，映进眼帘正能量，低下看，有些缺陷也正常，是道轴，渐行渐失出心肠，一个人夜路独步甚凄凉，红尘美，多少苦痛心中藏，是与非黑白灰也各主张，习转念，舍我念宽无繁忙，能放下知足常乐是真常。快乐大仙慈悲指点我们，哇，推开窗，然后呢，哈，涌入大地好风光，就是呢，看到的是什么？好，看到的是哇，大地的好风光哦。然后呢，仰头望，头抬起来，头抬起来看的时候呢，哇，这个呢，映进眼帘，看到我们眼睛看到了，哇，是正能量的哦。那呢，低下看，头低下来看呢，看到实际状况哦，抬头望可能是哇，看到空中，看到这个外象，哎，很美，很美好的。可是低头下来看的时候呢，可能这个就是现实了。哦，仰头望可能是我们的理想，那低头望呢，可能就是现实了。那现实生活，现实生活呢，难难免免，人也好，事情也好，东西也好，难难免免的都有一些缺陷哦。大仙慈悲说，其实呢有些缺陷呢也是正常啊。说世道走，渐行渐失出心肠，说哇，那我们走在这个世道上，哦，人世间的这个道路上呢，越走越走呢，渐渐的失去了我们的这个初心肠，我们的这个呢当初很善良很美好的这个，哦，这个心。说一个人呢夜行独步甚凄凉，哦，假使是一个人，然后呢夜行独步的话，晚上呢，哦，晚上自己走在暗路的话，那这种感觉呢，哦，说是非常凄凉的哦。说红尘美，多少苦痛心中藏，所以呢红尘当中呢有也是有美好的景象，可是呢每一个人都有多多少少的这个苦痛呢藏在心中。是与非呢，黑白灰也呢各主张，说不管是是或非，对与错，或是黑色的，是白色的，还是呢，哦，中间地带的这个灰色呢，啊，这是看个人，哦，看个人来裁决，怎么办才好呢？习转念，舍我念宽无繁忙，说啊，学习转个念头，那呢舍我，把这个我见放下，我见呢减少一些，哦，舍我，哦，把我见呢放掉一些，放下一些哦，让我们的心念能够放宽，这样子就能够减少烦躁，减少呢茫然，能放下知足常乐是真常。所以假使能够放下的话呢，那我们就能够呢知足常乐是真常，就能够保持好，能够知足的快乐呢，才是呢能够呢永恒。然后说，安来我就是，
快乐童子，奉灵母谕降至佛寺，说奉了老母的命令，来到了佛堂，参叩母容，向老母来参加，再为批示，然后大仙慈悲再批示，哈哈。再来就我们的大仙慈悲的这个圣训来一起拜读，我们一行一行来，请开始。金山旗，红柳衣，波浪髻，有为者，乘风而起。说哦，现在呢，三期末节的时候呢，这个呢，红柳衣，这个红柳大红柳呢，起了很多的这个呢，涟漪，而且呢，不但有涟漪，而且呢，波浪髻，波浪髻，而且这个波浪呢，冲击呢，非常的大，这个大这个大环境的各种的变化，冲击呢，非常的大。那呢，大仙慈悲怎么办才好呢？有为者乘风而起，说有为的人呢，有志向者呢，赶快乘风而起，趁着这个呢风势，赶快来发挥吧。因为呢，顺风的话，它的功效是很大的哦。明明呢，站在同样我们这个人哦，如果呢顺风如果顺风的方向来发出声音的话，能够听到的声音比较远，差在什么地方？发出来的这个声音的音贝是一样的啊，的分贝是一样的啊，可是为什么比较远能听得到呢？因为呢风势，因为是呢顺风的音的关系，这个顺这个风势的关系哦，所以大仙慈悲说，趁现在三起的时候，哇，这个洪流波浪的这个冲击很大呢。那呢有为者乘风而起，赶快起来发挥哦。要我们知道哦，知道什么呢？再来，日月替耀万古，照世间不成眠，人火知悉。说日月替哦，每天日月这样子呢，照耀的万古。这个呢，今天的月亮呢，也照过古人。今月照古人哦，今天的月亮一样是有照过古人哦。所以呢，这个日月的这个更替呢的这更迭呢，哇，照耀的这个万古，从古以来就是这样子照耀的这个世间哦，从来不成眠，从来呢这个日月从来没有休息过。说人火知悉，我们知道吗？再来，无名师一一落去思我，念宽福。繁忙或已，说假无名师，假使没有名师的话呢，会怎么样？一一落就是会傲慢自信，不肯听人家的这个教导，这个就一一落，好像被这种的气氛，被这种的气息呢缠绕着，我们就会呢这种傲慢呐、人家的话就会听不进去。那呢，今天我们很幸运，能够遇到三起，又遇到名师降士的时候，那我们就要呢去思我，把我的思我呢减少一些，那把我们的心念呢放宽，能够来抚平这些烦恼啦，烦忙或已，抚平这些烦恼，这些茫然，这些呢疑惑呢不解的这些的地方的这些心结，把这些心结打开。再来，因果王挥挥羽，是非舍能放心，世道真常。说哦，因果这个网子呢是挥挥羽，挥挥是很宽大的，很广大的，所以因果这个网子呢很大哦，包涵盖很宽广哦。说怎么那呢？应该怎么做呢？是非舍，把是非放下来，对与错难论断。所以呢，叫我们把是非舍下来，能放心。那这个就是呢，道的真常。是道真常。再来，红尘景，诸百会，常遇礼，至尊智，乐常福礼。说这些红尘的景象呢，诸就是红色，诸百会就是说红的也好，白的也好呢，通通呢掺杂在一起。红尘间的景象是这个样子的，有红有白有黑有什么通通都有，是这个样子的情形哦。
那呢，藏欲里也有藏着欲望，也有藏着理性，也有藏着这个道德哦，通通有的哦。那我们应该要呢，至尊智，乐常福理说，拿出这个至尊的这个智慧，这个妙智慧。所以为什么说要打开智慧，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我们如果还没有开智慧的，线上的家人，我们就要赶快呢，找我们的这个找我们的这个引导师，就是说，去引导我们，引导我们，来一起来参与课程的亲戚朋友也好，或者是家人也好，请他来帮我们引导，我们能够呢来开智慧，所以展现出这个至尊的这个妙智慧，让这个快乐呢能够常常。能够常常呢体现在我们的心中，又能够加上这个礼仪呢把它展现出来。再来，道披明，黑化白，中道行，持忐忑，真常法喜，说呢道披明，这个大道所到之处呢所向披明，就是全部把它涵盖下去了。说只要道走到的地方，有道的地方，它的功效是怎么样？黑化白，黑色的，就是说，比较不善良的这种的情形啊，能够把它改成善良的，就是这个叫黑化白，不善良的状况可以把它改成善良的状况的意思啊。不 OK 能够感化成 OK， 不理想呢，能够呢，来进步成为理想不标准能够往这个。标准来前进的意思，黑化白，然后中道显行持中道，持忐忑说，有时忐忑就是一个心，忐就是一个心上，忑一个心下一个心上一个心下，说有时候呢心情不安的时候我们就是更需要这个大道来帮我们化解，所以呢我们就保持着呢谨慎的心情。让这个真常，让这个真这个常真法喜，让这个法喜呢都能够常常呢存在我们的心中。再来，佛性显，见光明，慈愿见，胸敞阔，主履道义。说我们的让我们的佛性能够呢进能够显现出来。本来我们大家都有佛性啊，我们都有良知良能，我们的本性是很美好的。我们的本性是零缺点的，是很美的，所以让我们呢很美的这个佛性呢能够显现出来，然后呢渐渐的能够来光明，然后接着我们就能够呢慈愿见来实践着我们的慈心悲愿，我们慈悲的这个善愿，那进了一步呢，我们的心胸能够呢敞开。我们的心胸能够敞开，不但敞开，而且是宽阔的那呢，心胸敞开来实践着我们的这个慈悲善愿呢，足履道义脚，履就是我们的这个鞋子脚步踏着，我们的脚呢踏着呢这个呢理门义路这个道的路。再来，功能化多少苦，痛定足，张折转。念时生意说哇，这个呢功能化多少苦，说能够这个样子的话，让佛性显现，那能够这个样子的话呢，这个功能性非常的大，可以呢化除我们多少的这个苦。因为呢这个人世上，人世间走过人世间呢，其实呢不管呢有钱没钱，不管呢学历高低，不管呢学问了多少，不管呢身份地位的如何，不管呢这个这个事业呢是如何怎么样，不管什么人什么人呢，通通呢有走过呢他的烦恼之路，每个人都有。所以说痛定足，每个人都知道自己自己的辛苦，自己的辛苦呢的地方，因为明明这个，因为我们呢走上一层以后呢，我本来在第一阶而已，那我走上了，我能够追求到第二阶了，应该我要很感恩才对啊，对不对？我应该很快乐才对啊，可是不一定呢，
不一定快乐。为什么？因为我心中还想着第三阶。那我要到第三阶，我是要爬坡的，要爬坡的哦。那不是有时候不是我爬坡就好呢？不是我努力就好呢？我觉得我做得很不错，我就有办法上第三阶哦。为什么？因为这个第三阶可能决定性不是全操之在我，可能还需要经过某某人的来审核，某某人的来决定这个样子呢。所以说，有没有苦？有呢。有没有恼？有呢。有没有烦？有呢。这些通通有了，因为我心中追求的，一直往上接，一直在追求啊。本来这么小哇，有这样就很好了。再来不够，我还要追求更大更大哇。所以呢，每个人心中都有苦，都有痛，哦，甚至呢有烦有恼哦。那呢，大千慈悲叫我们呢，张折转，我们哈，把这个呢，那有这些苦痛烦恼呢，这些通通呢，都是我们的畏惧，因为我们怕嘛。我们没有的时候呢，我们会怕得不到。那当我们得到的时候呢？又怕失去，所以我们心中就会不安、会恐惧、哦，会畏惧、会不安，哦，就是说没有想要有，有了以后呢，哦，就又想要得，得了以后又怕失，哎，哦，就会患得患失，患得患失啊。那这些我们就会恐惧，因为患得患失，心就会不安嘛，就会恐惧啊。怎么办才好？叫我们转个念头，转个念头，哇，不错了啦。现在已经有到第二阶了，安稳很多了，比以前呢安稳很多了，得到已经很多了。这样子，我应该是能够很心实在的。哎，本来精进努力这个些都应该讲的，可是我今天的精进努力已经不一定是为了第三阶那个位置而努力的，不一定了，可能是因为是为了我自己觉得应该有的这个精进跟进步。这个就不一样哦，我是为了某某才想要的，为了他踩上那一步踩不上的，那个是不一样的，就是啊，也有看人，也有看过说啊，有人他很想要进阶，可是就进不上去，哎，就是有时候参加考试考了很多遍，就过不去，这样不知道。哦，要不可以说没有用功，没有努力，有都有都有，可是不知道就怎么样，所以这种的心情是很辛苦的。啊，妹妹，如果说来评选的话，哦，好，来评鉴评选的话，嗯，我应该这些都不错，可是为什么上去的都不是我？哎，这个都是我们周遭都有看过的这种的情形哈。所以大千慈悲，太辛苦了，太辛苦了，转念吧，哦，他爱我们这些心爱的众生，转念吧，哦，张者就是这个很大的恐惧，因为我们追求了这些更多的话，就会让我们更大的恐惧。大千慈悲，舍不得我们过这种的生活，希望我们学转念，哦，然后呢，让我们的念识生意，让我们的念头是很实在的。我今天的精进，我今天的学习，我今天的前进，是基本的，应该的。我现在是充实内在的，所以我们的念头就很实在。然后呢，哎，这种的提升是心灵的提升，得到的好处呢，是我真正内在的好处哦。再来，施舍下这红尘。会起通，能起路，发挥淋漓。说能够这样子的话，能够转念的话呢，那我们就既然能够转念，我们就能够开始能够呢舍下，能够放下这个红尘，这些红尘的这些哦纷扰，这些俗世的纷扰，然后我们就能够呢会起通，这个智慧开启，开启的智慧，让我们的心胸就能够很通达，而且呢能起路。假使是龙蛇起路的话，就是呢，哎，分时代的纷乱，然后呢，哇，这个仙佛也来，吼，什么不 OK 的都也来。可是我们看哦，仙佛慈悲哦，只有大千慈悲哦，哦，只有讲到了这个哈，龙起路哦，就是说仙佛来的意思。哦，如果蛇也起路的话。就是不 OK 的也来，那龙起路呢？就是哎，仙佛来降临的意思。所以在这个时间下，
哦，大千慈悲，说我们能够开始懂得学习舍下这红尘了，然后呢，打开智慧了，心胸通达了，然后就好像仙佛降临一样。那既然是呢，像仙佛降临一样的话，那我们就发挥淋漓，把它这个好的、这个善的，把它发挥出来，发挥的淋漓尽致哦，哈。再来说，被觉入逐境遇，昧衬爱。背后七凉透心底哦，说被觉入逐境遇，说那呢？假使说哈、哦，假使说这个呢被觉入的话，本来觉入，那我们被觉入的话，哎，相反的，假使说我们违背了这个觉入，然后我们追逐竞争，哦，追求竞争，我们来追逐，然后呢竞争。而且呢，美称爱，美称就是姑息啦，吼、哦，宠爱啦。假使这个样子都喜欢姑息哦，然后呢，喜欢了受宠爱，甚至于呢，哎，这种的情形的话呢，背后其实有时候表面上得到是哎，好像哎，我追求到了很好的，可是背后是凄凉的哦，这样就不 OK， 这样就太辛苦了。那这样子的哇，这种的凄凉呢，凉透心底哦，哇，我们不希望是这个样子。那呢，大仙希望我们怎样子呢？来，玄道脸正能量，低下那容甚广，业人折欲杂欲。说呢，玄道脸就是说这个道的帘子把它挂起来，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的是正能量。那呢？头低下来是什么样？那可以接受，可以包容，哦，容甚广，可以包容的多广，很广，能够包容人的话呢，大仙慈悲哦，就能够像什么？就好像呢，夜人杂欲，就好像在晚上，人在晚上的时候呢，然后得到光明的灯一样。所以说呢，能够呢，充满心中充满正能量，能够包容人。很重要的哦，所以我们就是我们上课有什么好处？过往可能某一种的情况，我们是没有办法接受的；某一种的人事物，某一种情况，我们没有办法接受。哇！可是呢，当我们呢，哎，听了上课了，然后甚至呢开智慧了，心胸打开了。转念了，哎，我们就会渐渐的去学习呢，欣赏别人的美，欣赏别人的好，就是我们渐渐会这个样子哦。当我们会欣赏别人的美，欣赏别人好的时候，哎，我们的心中那个喜悦就会出来啊，自然就包容了啊，就是这个样子啊。哦，自然哎，以前没有办法接受，没有包容，没有办法包容这个样子，哎，我们。现在学习可以的。哎呀，人世间呢，没有一个人是完美无缺的啦。那要怎么办才好？就是这个样子啊，爱他的好，爱他的美，然后呢，包容他的我们认为的不 OK 啦。因为呢，我们认为的他的不 OK， 未必就是真的不 OK 啦，是因为我们的习惯嘛，对不对？就好像说，哎，常常有一个例子。讲一个例子啊，这个牙膏是呢从上面压 ，OK， 还是呢从中间压很好压，还是每次都从下面压，哇，看起来很整齐。好、哦，虽然说我们这个人举方，我们这个人这个牙膏被我们这个人摸过呢，它还是很好看，很整齐。这样子，甚至呢，哇，还会把它哦抹一下，让它很好看。到底上面、中间、下面哪一个才对？哎呀，说真的，实在没有一定啊，没有一定啊，因为可能呢，三个来自不同家庭的人，三个不同的习惯的人啊，如果坚持一定要我的对的话，那我们三个人一天到晚都要吵架，甚至我们可以为了这个这么小这一件事情，可能我们三个人可以呢哦各分扬镳，我变成很大的事情哇。所以呢，当我们哇学习了哦以后呢，我们就懂得哦，就是说怎么来
容包容呢，就爱他的好，哦，爱他的好，然后包容他呢，我们认为的不 OK。哎，强调一下，我们认为的不 OK， 未必人家就是真的不 OK， 那是因为我们心中的认知。所以感谢大仙慈悲哦，叫我们呢，哎，把这个道呢，哦，选起来，然后正能量，然后包容人哦，就能够好像在晚上的哎人呢，也能够有得到光明的意思。再来，是慧眼看有情，常复离踏实步。各得各中去哦，说擦开我们的这个智慧的眼睛，然后看有情，有情就是众生的意思，哦，就是有情的众生的意思哦。说看所有的众生，然后呢，常复理来哦，恢复这个理哦，这个克己复理，然后我们的脚步踏得很实在，能够呢，在这个呢很实在的脚步当中呢，得到各中的这个趣味，人生好的这个趣味，再来。未来望应尽缺，正道补路堵己，从一彻底。说往未来来看呢，哇，就是呢应尽来的，应尽眼中的是什么呢？哦，应尽眼中的，哎，也有缺陷呐，没有错，没关系啦，怎么办呢？啊，既然没关系，就放着吗？不是的，正道补，用正道来补缺陷，用正道来补不足啊。啊，路堵己，从一彻底。说这个路呢，能够这样补的话呢，这个路表面上，即使我们自己刚开始是我自己在做而已哦，我自己坚持而已，好像很孤寂的，也要坚持，放心，一段时间就会改善了。再来，荣华好，风光歇。一世情，众沉沉，回肠伤气。说哇，这个荣华呢，哇，这个好的风光呢，说这些，哎，大家都很喜欢。可是呢，一世情，有了这些荣华风光，也会增加，哦，加户我们这些人情世故，就会让我们很沉重。然后呢，回肠伤气，哇，就是呢。也增加很多的伤感啊，因为这些人情世故呢，今天我付出去了，改天未必照这样收回来，不一定的哦。再来，触谷地，仰头悟，现身冤，必见师，初心不语。说哈，触谷地，哇，接触到哦，这个谷地就好，接触到底了。然后呢，头仰起来的时候呢，哇，一个体悟。那呢，现身冤说。有说在现身宴的这种的情况下，触谷地的情况下，现身宴的情况下呢，必见师。说我们也要从这个过程当中来头抬起来，来体悟，然后我们的缺点渐渐来改，哦，渐渐来改变哦，必见师，让我们的缺点渐渐来改，让我们的呢初心不渝，渝是改变，哦，我们的初发心的善良的心呢，不要改变，再来。天门推开窗涌，入奥里金线走，见何治理。说哇，让我们能够初心不移，初心愿不改变的话呢，哇，上天慈悲把这个天门打开了，然后呢把天门推开了，然后我们看窗户打开了，涌入进来的是什么呢？是我们的这些奥妙，哦，是我们的这些奥妙的道理。所以然后我们就走着了金线大道，见合治理，就渐渐啊，能够呢合乎哦，合乎呢这个好的道理。再来，养性修，进阶上道根稳，清净德知行合一，大仙慈悲能够修心养性，然后呢上进阶班哦。所以各位亲爱的家人，快乐大仙叫我们呢。哦，上进阶班，我们才能够呢稳固，才能够快乐。说让我们的道根能够稳固，而且让我们能够得到清净。我们可能进阶的话，让我们能够得到清净。大仙慈悲，知行合一。今天知道了，我们就要照做哦。方得那无上道，度有情，觉人我，共把手息。说能够这样子的话呢，方得那方才能够得到那无上道，然后我们要度有情，来度化呢有情的众生，觉人我，来呢觉悟人，也觉悟我们自己，共把手息，一起来把手牵着哦，哈哈，再来，大仙慈悲哦，说开心心开训中训，
我们看哦，这个训中训哦，很奥妙的哦，跟我们的这个降坛诗差一句而已。那重点就在这一句哦，来说呢，我们来哦，推开窗，涌入大地好风光，仰头望，映入眼帘正能量，低头看，有些缺陷也正常，世道走，渐行渐失初心长，一个人夜路独步甚凄凉，红尘美多少苦痛心中藏，是与非黑白灰也各主张，习转念实践行此心胸敞握，到这里通通是一样的哦。不一样在哪里呢？不一样在这一句哦，重点在这一句，自尊礼，前面这些是人的境界，前面这些是人的境界哦。那呢，重点要加上这个哦，什么呢？礼，礼自尊哦，就是要加上这个呢，自尊自贵的这个真理，这个大道，重点在这个地方。所以礼是非常自尊自贵的。然后呢，这个真理天道，舍我念宽无繁莽，说能够舍我，然后念宽以后，哎，没有吼这个烦哦，没有烦躁哦，没有烦躁。说重点加上这个，就是呢，让这个理加上道加上理，能够这个样子的话，我们才能够真正的放下，才能够真正的放下。有时候，如果我们是人的境界，就是会常常起起落落。我们听到，哎，不管谁，我们听到，即使不一定呢，这个呢，哈，不一定是打开心灵的锁匙的这些课程，好，一般的课程，其实呢，很多很多一般的社会上的课程，其实也有很多的大师，好，很多的大师其实也都讲得非常的好，也是都是可以帮助我们化解很多的这个心结的，可是。最难得的就是呢这个大道，最难得的呢就是这个治理，这个真理哦，这个大仙慈悲说差别在这个地方哦。降坛诗的部分就是人的境界，然后呢训中训的部分呢就是加上这一句理自尊，这个呢自尊自贵的这个真理天道的这个呢真理哦。有这样子的话呢，才能够帮助让我们真正的放下，要不然呢，哦，才能用真正的放下来。我们想想看，一般开智慧的好处在什么地方？百岁年后，就是呢，身暖如棉。为什么能够身暖如棉呢？因为我的灵性要回家了，我的灵性呢，从我的正门走出去。然后呢，上天老母派着呢这个呢仙童、仙女呢，奏着仙歌，哈、哦，仙佛慈悲的引导我回家，回家的感觉真好，所以呢就能够真正的万缘放下，所以呢这个身体呢就能够身暖如棉，栩栩如生，好像在。睡觉一样，那个脸颊呢比再生还好看，脸颊红润，奥妙，这个就是奥妙的地方。所以为什么说要赶快开智慧？道理通通是，其实呢，道理哪里都听得到，甚至于呢，这个呢，哎，打开心灵锁匙的所有的老师的口才也未必 比一般社会上的这个哈的大师的口才还好，不一定，不一定的，哎，可能还比不上，也不一定。可是呢，尊贵的就在这个地方，尊贵的就是有这个真理天道的这个开智慧奥妙在这个地方。所以或许说快乐大仙实在是呢，今天用了很非常的很 special 的这种的很不一样、很特殊的状况来指点我们。你看他的降坛诗是这样子，哇！结果呢，他的训中训呢就差这一句，这一句就是奥妙的地方，
这一句才能够让我们真正的放下哦。然后呢，再次呢，能够逢凶化吉、遇难成祥，好好的过生活，改变命运，让家庭呢也能够改善，变成幸福美满。因为你也放下，我也放下，哦、那甚至呢，能够呢知足常乐是真常，能够真正的知足常乐，百岁年后呢，又能够真正的万缘放下，哈哈。大贤慈悲哦，说前后心境不一般哦，说哎，差一句而已哦，前面的心情跟后面的这个心情是不一样哦，不要小看这一句哦。得理解惑呢，豁然贯说，因为得理了，得到这个真理了，就能够解惑，就能够解惑，让我们豁然贯通了。哎呀，我过去在想什么？我过去在烦恼什么？我过去在苦痛什么？我过去在追求什么呢？哇，不一样了哦。觉知觉性回光照，让我觉悟了，知道了，然后觉知觉性呢回光返照，即是快乐之本源。说能够觉知觉性的话，这个就是快乐的本源哦，哈哈。说内训呢，长字呢，闲事找后段训文呢，笔画写后段训文就是哎这一段后段的这个训文呢，照这个笔画。然后在前面的这个训文当中呢，把它找出来，就是从这个把它找出来，然后把它画出来，好，把它找出来，把它画出来以后呢，然后把它写，连着写出来以后是什么呢？开心心开，就是开贯出来的是训中训，就是呢开心心开，说开心心开理连接，哇，开心也好，心开也好哦，心解还需自己解，说哇，我懂了啦。我开心了，我懂了，我心开，我心开以后我就会开心啦、啊、所以这个心解要自己解，所以我心要开，我自己解开，我心要开啦，这个才会开心哦。说那怎么看呢？就是这个样子哦，就是这个，来，这个就是刚才这一篇圣训嘛，我们这个金山起洪流一的这篇圣训嘛，所以先我慈悲哦，说那呢这个就推开窗涌入大地好风光嘛，从这里开始推开窗，涌入、哦、这个傲，这个傲字就取大、哦、傲这个字呢取下面的，取它下面的大哦，心中性就是有这种奥妙的地方哦，这个傲取大、哦、涌入大地好风光，仰头望眼帘、哦、仰头望这个呢、哦映进眼帘，眼头望，映进眼帘正能量。再来低下看、哦、低下看，有些缺陷也正常，有些缺陷、哦、这个疑呢、哦、疑取也正常、哦、说世道走、哦、然后呢、哦、世道走，渐行渐失出心肠，渐行渐失出心肠。再来，一个人夜路独步甚凄凉，一个人夜路独步甚凄凉。再来，红尘美多少苦痛心中藏，红尘美多少苦痛，这个词呢，慈悲的词呢、哦，取这个心，取心里的心，心中常。再来，是与非，黑白灰也各主张，是与这个迷呢、哦、披靡的迷呢，取非，是非的非、哦、是与非，黑白、哦、灰，这个、哦、灰灰的灰呢，取这个、哦、灰色的灰、哦、黑白灰，这个疑呢，取也是什么的也、哦、取也是什么的也、哦也，然后落呢、哦、这个、哦、这个黑白灰也各主张，这个落以落的落呢，取各的、哦、各个的各、哦、也、哦、这个呢黑白灰也各主张。再来，习转念实践行持心胸常，好，这个呢，哈，则呢，取习，学习的习，习转念，实践行持，
那呢，这个忐忑的忐呢，取心，好、哦，取心，心胸长，好、哦，再来，理至尊，舍我念宽，无烦忙，理至尊，好、哦，舍我，理至尊，然后舍我念宽，舍我念宽，福呢？福取五，哦，福取五，无烦忙，能放下知足常乐是真常。然后呢，能放这个忐忑的忑呢取下，哦，智慧的智呢取知，能放下知足常乐是真常。哦，这个就是来，亲爱的家人，来开心，来说一句开心。开心，来，心开，好，心开，再来，开心，开心，再来，心开，心开，对，所以呢，就是自己把心打开以后，我们就会开心，哦，就是有时候人事物都没有变，那要不要开心，其实就是靠我们自己，那靠我们自己，就像用这个道，用这个道的力量，用这个道的力量呢，哦。来呢，帮助我们自己，所以大仙慈悲哦，好、哦、说呢，开心心开理连接，心解还需自己解，道贵还由人实践，说道很尊贵，可是呢，还需要靠我们来实践，理玄虚参妙，哈、哦，妙智解说这个理非常的玄妙。所以我们需要来参悟，让这个妙智慧呢解能够全部呢展现出来。学海无涯莫停下，说学海无涯没有界限，没有界限。即使我们今天是一个呢学问很高的人，哎，没关系，不会哦，学这些道理不会贬低我们，不会贬低我们的身份的。反而是呢不一样的尊贵的，而且这种的尊贵才是永远。法喜充满不迎接，说、哦、能够不断的学习的话呢，能够法喜充满，然后走上了这个呢登天的这个阶梯。世道崎岖兼毅力，心平路平自拿捏，说世道是很崎岖的，所以我们要自己很坚强，很有毅力的立定在这个人世间哦，是那要立定在这个人世间怎么做？心平路就平，我们的心平的话，路就平哦。所以我们要自拿捏。你看，今天快乐大仙都教我们能如何把让我们的自己快乐，让自己快乐，而且让自己的路能够平起来哦。同修共伴互切磋，说我们同修大家呢能够共伴呢，互相切磋琢磨，不分你我之差别。哦，过去可能我们会我怎样，你怎样，你怎样。那我们的学习以后，哇，我们就减少我的感觉，减少你的感觉哦。分享讨论时吸收哦，可以好的分享，然后讨论，能够真正的吸收。看见自性除根裂，能够看待我们的，看见我们的真实本性，很美好的，把这些呢所谓的根裂，就是说不 OK 的。这些不 OK 的这些习性也好，心念也好，这些不是老母生给我们灵性的时候就有的，这些通通不是，是我们在来到人世间的一辈子、两辈子、三辈子自己呢所染来的这些的执着，这些所谓的不好的劣根的这些不好的念头跟习惯，不是我们灵性的，不是哦。所以呢，当我们能够看见我们的真实本性，哎，很善良的呢，很美丽的，那我们就把这些不好的把它消除掉。感谢大仙慈悲哦，今至一段呢，至此处，望众珍惜此时节。说哇，他希望我们大家能够珍惜这么好的时节，这么好的时机，得到原生三生性。得到了这个好的缘分，能够得到了这个缘分是很深的，三生有幸哦。识时务者为俊杰，所以我们已经开智慧的，就赶快要把三宝哦把它记住。然后呢，还没有开智慧的，就赶快来开智慧。无耻老母不多盼，诸福贤士呢法喜悦，息息退哦。我们的这个呢，
快乐大仙慈悲指点我们哦，所以我们呢，叫我们呢要识时务者为俊杰。没有开智慧的，我们要赶快呢哦来开智慧，然后学习大仙慈悲的这种，他给我们快乐，他能够称为快乐大仙，就是他很快乐，然后他也很希望众生都是快乐的，所以他今天来引导我们快乐。他的快乐，他引导我们快乐，不是说好了，他就这样拿哦一撒哦这个快乐的这个哈、哦、气呢泡泡呢撒下来给我们，他真的是撒下来给我们的，真的，他真的撒下来这些气快乐的气泡真的撒下来给我们，可要我们肯接呀、啊，我们接下来才能够真的快乐，所以呢，大仙慈悲爱众生，爱我们，希望我们快乐，你看。哇，今天有两千多位的都一起呢，一起来，好，一起来上这个课程。哇，感动上天老母慈悲派的快乐大仙来，是给我们的听课快乐，听课快乐，上课快乐，学习快乐，生活快乐，工作快乐，然后把这个快乐的这个好的讯息呢，把它分享出去。哇，那下个礼拜，哇，3000。好、哦，下个礼拜呢，哦，3000多个更多的同胞兄弟姐妹一起来呢接受这个快乐，哇！那下个礼拜呢，3500、4000，很快呢就有呢，哦，上万的这个呢同胞兄弟姐妹呢一起来接受快乐大仙呢所赐给我们的这个快乐，所以让我们自己快乐，家庭幸福美满，也让更多的家庭也能够呢快乐幸福美满。让这个社会呢就能够更祥和、哦、哈，那呢我们非常的感谢快乐大仙慈悲教我们快乐，好，也呢引导我们快乐，让我们呢更快乐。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假使呢比较冲突有不恰当的地方，求老母开恩，现我慈悲，赦罪容宽，快乐大仙慈悲，赦罪容宽。那呢也求呢快乐大仙慈悲呢保佑我们各位亲爱的家人阖家平安幸福快乐，谢谢。